大家好，我是轩妈，欢迎你来到我的频道。在看视频之前，请给我点个小爱心，你的鼓励是我进步最大的动力。小雪节气过后，很多人都有一个明显的感受，就是干，咽喉干，嗓子紧，无论怎么喝水，总感觉有毛毛在嗓子里挠似的，又哑又疼，时不时还会咳几声。早上起床的时候，口干舌燥，浑身的皮肤也变得紧绷绷、干巴巴的，有时挠破还不解痒。如果你也有类似的感觉，就要当心了，因为燥酒伤肺，还会引起各种不适，头晕晕的，睡不着，吃不下，体质差，3天2头着凉，甚至诱发气喘、气促等。更麻烦的是，往后稍微受点凉就反反复复，别提有多遭罪。今天就用苹果搭配这几物煮水喝，咽喉润了，嗓子清清爽爽，不干痒也不干咳，频繁用嗓的沙哑感也没有了。下面随着我的视频一起来看看怎么做的吧。首先准备几个新鲜的山楂。山楂是一种常见的水果，它不仅味道酸甜口渴，还含有丰富的营养价值，具有许多对身体有好处的营养成分。山楂的功效和作用：第一，平醇化痰。山楂中含有大量能够有效抑制细菌的成分，这样对于一些拉肚子还有腹痛的情况就能够很好的解决。除此之外，山楂中含有的物质能够起到平醇化痰的作用，所以说如果身体出现了咽喉不舒服的情况，服用山楂也是一个不错的选择。第二，活血化瘀。在中医书中，《实践本草》中记载，山楂具有化血快、气快、活血的作用。山楂泡水喝，对于身体还能够起到活血化瘀的作用。女性因为经血不畅，出现了痛经，经血中有血块，不妨食用一些山楂，能够很好的降低出现痛经的可能。第三，防治癌症。山楂水经常服用，还具有防治癌症的作用，这是因为山楂中含有的杜金素这个化合物对于癌症具有很好的防治作用。第四，促进脂肪类食物消化。山楂含有的结脂酶对于脂肪类的食物具有很好的消化作用，有效的促进身体中胃液的分泌，这样就极大的提高了消化能力。身体中的消化能力好了，那么吸收能力才能够提高，这样身体才会越来越好。山楂清洗干净，对半切开，这样煮的时候方便出味。处理好的山楂放入一旁备用。接下来准备一朵银耳。银耳是一种日常生活中比较常见的食材，它的营养价值和药用价值均得到了大家的广泛认可。银耳具有清热解毒、润肺养颜、补脾益气、降血脂等多种功效和作用。第一，银耳能够清热解毒，它含有多种活性物质，比如多糖、蛋白质、氨基酸等，这些物质具有很强的抗氧化、抗菌、抗病毒的作用，可以清除体内的自由基，抑制细菌和病毒的生长繁殖，从而保护身体免受疾病的侵害。第二，银耳具有润肺养颜的作用。银耳中含有大量的蛋白质和多糖，这些物质可以滋养肌肤和头发，使其柔软有光泽。同时，银耳还富含胶质，能够增强肺部组织的弹性，促进呼吸系统的正常运转，改善干燥、缺氧等问题。第三，银耳还能够补脾益气，增强身体免疫力。银耳中的多糖和蛋白质等物质可以促进人体消化系统的正常运转，增强肠道的吸收能力，改善胃肠道不适和便秘等问题。同时，银耳中还含有一些矿物质和微量元素，比如钾、钙、铁等，能够为身体提供充足的营养，增强身体的免疫力。第四，银耳还能够降低血脂，预防心血管疾病。银耳中含有大量的膳食纤维，能够有效降低血脂，预防血栓的形成，从而保护心血管系统的健康。泡发好的银耳洗干净之后，用手捏碎，捏碎好的银耳放入碗里备用。接下来准备一个苹果。苹果是最常见的水果，被称为长寿果，
国外也有一句谚语，一天一苹果，医生远离我。第一，经常吃苹果可以预防感冒。苹果含有维生素 C， 可以增强身体抵抗能力。除此之外，苹果还含有一些纤维素和其他的营养物质，经常吃有助于提高整个机体的能力，对预防感冒具有一定的效果。第二，经常吃苹果可以降血压、降血脂。有研究发现，苹果所含的纤维素、果胶以及其他营养成分可降低低密度胆固醇水平，提高高密度胆固醇水平，达到软化血管、预防心脑血管疾病的作用。第三，经常吃苹果可减肥瘦身。苹果可以增加饱腹感，减少进食，有助于瘦身。很多人为了瘦身，选择在晚餐只吃一个苹果，因为苹果除了能给人体提供一定能量之外，也富含人体所需的营养物质。不过，这种减肥方法如果长期实行，对人体有所伤害，所以还是要通过运动和饮食双重方法控制。苹果清洗干净，切成片，这里只需要半个苹果。切好的苹果片放入碗里备用。接下来准备几个清洗干净的红枣。红枣是一种常见的水果，也是一种重要的中药材。自古以来，红枣就被认为是滋补身体、养生延年的宝贵食品，备受人们的喜爱。红枣营养丰富，含有多种维生素、矿物质和人体必需的氨基酸。它不仅味道甜美口可，还有许多保健功效和应用价值。红枣肉剪下来，这个红枣核就去掉不要。处理好的红枣放入一旁备用。接下来准备一个砂锅，把这些食材全部放入砂锅中，加入适量清水，大火煮开，小火煮20分钟。朋友们，制作视频不易，一个红心对您来说只是举手之劳，对我来说可以高兴得睡不着觉。这个视频麻烦您帮忙点个免费小红心，非常感谢。时间到了之后，打开盖子，再加入适量的冰糖，把冰糖煮至融化。冰糖也可以补中益气、和胃润肺、养阴生津、止咳化痰。这一款营养苹果润肺汤建议餐前服用。如果家里有老人或者抽烟的人，或者做老师、销售主持人都很费嗓，都可以多喝这一款雪耳苹果润肺汤，每天喝1碗，喉咙舒服一大截。好了，朋友们，今天的视频就分享到这里。如果觉得我分享的视频对你有帮助的，欢迎您的订阅、点赞、收藏、转发，也非常感谢您的耐心观看。我们下个视频见。